农历6月18是威灵王知府潜水圣诞，也是府城4人景普济殿每3档1颗的平安祭景，由主神知府潜水出桥，配合驾前家将甲占卜纸顶头，顺势合景保佑境内居民平安。活动一直到暗时9点，神轿陆续入庙。威灵王知府潜水圣诞天秋旗，3档1颗的迄种平安绕境，就今仔透早7点3炮启动了，15单入来到本庙安坐，然后了后咱开始等下哦6月初6，咱火车站有开工纪念日，等下有咱的小法事后完了后，开会阁有开工15准的升佛。这次事件较特别，就是20档无出门的虎爷公，伫这次冇出巡。加上目前是虎爷圣诞祝寿期间，庙方特别准备鞭炮，进行虎爷接炮仪式。另外，12部车嘛伫现场提供收件，真侪家长带着囡仔提前来到庙埕排队等待。咱的虎爷吼真灵感，伊对囡仔的防黄疸，个伊的种种拢是最好，对伊来讲是。好爷讲真有灵感，因为咱囡仔黄疸吼，用伊的金钱来洗肠，就是有法度能改善。然后咱今仔食炮啊，又看好爷讲爱食炮，所以今仔这少年这地主，大家拢爱出钱，搁出力，食我炮啊，今仔日当好平安顺遂。普济殿是台湾上早王爷庙，建庙超过350档，也保留了真侪传统的习俗。知府王爷圣诞骑丁歌嘛是其中的一项，活动将伫今年7月13进行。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。